师傅你好，我这台是 Mate 40 Pro 128G 的，前几天正在刷抖音的时候突然黑屏了，充电充不进电了，不开机了。之前进过水，拿到维修店拆开烤过之后好了，用了一段时间，换了一块电池，能用个1年多。现在突然开不了机了，需要里面的照片和微信记录。OK， 好，开始看一下什么电流。好，仔细看啊，通电就这样哦。它的问题是二端短路啊，二端短路，热成一项，我们二端直接通电就搞定了。什么意思？哪里短了？没找到发热的地方？哦，找到了，这里。OK， 就是现在，要么是这个地方，要么是这个地方。看这个地方啊，看这里，我通电，看到没有？它的正反面是这个音频，所以我们现在是拆这个小的方形的屏蔽罩，还是拆这个长方形的屏蔽罩？这个机器不是质量问题啊，也不是摔坏的，是这个老六进水残留下来的后遗症。看到没有？开机了 ，OK， 搞定。好，开机。进水1年才用了1年才换，好，质量保住，扣个电容，结束。